梭羽鹤体长75到90公分，是鹤类中个体最小者。主要分布在亚洲中部，栖息在高原、草原、沼泽、湖泊、半荒漠及寒冷荒漠等地带，分布至海拔5000公尺。主要以植物根、茎、种子、昆虫及软体动物等为食。每年都从中国北边与蒙古边境往南迁徙，飞过喜马拉雅山，经常要面临气候非常恶劣，且要突破气温极低，同时还要冒着被非常凶猛金雕猎食的风险，才能顺利到印度温暖的小镇上过冬。塔尔沙漠地区